图像颜色修改二，在之前的图像颜色修改练习中呢，我们有教同学怎么样快速的选取同颜色的色块，然后做快速的颜色修改。那在我们的范例中呢，这次的范例我们同样使用魔术棒选取工具，点选蓝色的这个色块。同学可以发现哦，同色块在不连续的情况下，它没有办法一次做选取。那这样点选一块一块，我们的速度就会变得非常的慢。所以呢，在你的工具在魔术棒工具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把连续的这个勾选做取消，之后我们再点选蓝色的区块。那这样我们就可以同时选取不连续的区块，但是颜色是相同的这个区块。之后我们同样增加一个纯色面板，修改成你要的颜色。然后，同样我们使用魔术棒工具选取，深色的区块部分，同样再增加一个纯色面板，这样就完成喽。